不能承受生命之轻里面说，人无法知道自己要什么，因为人只能活一次。这个老人曾用他厚重的手掌轻轻拍过我的肩膀，那使我感受到人生强有力的交错与轮回。大部分人会认为我过于理想主义，他们认为我构架的一切感官皆是无病呻吟。手握现实的神，如何去穿理想这条线？我有自己的判断力和选择权。很多东西都是他们毁灭的，而我的理想主义却被教育了。